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大。我们这个工地今天要来铺设木地板。那我们铺设木地板之前的程序就是打底、整地这一些，之前我们都已经做过了。刚刚我们也地板清洁完了。那在钉木地板之前，还要再确认一些东西，比如说管线。那像我们地上这边喷了红漆这一些，代表这下面有管线。那因为这边是平铺木地板，下面会有一块木夹板。那木夹板是要打钉子到地上的，所以我们必须把管的位置先标示出来，不然到时候师傅会不知道管子的位置，然后就去打到管子。我们在配管的时候有一些要注意的事情，管子不能配到靠墙壁。你知道靠墙壁，师傅墙壁的地方就没有办法打钉子，那墙壁的地方就会产生没有完全密合的状态。像这边我们都已经把管线位置的标得很清楚了。有些人他们会在管子上面绑一条束带，让它就是超过地面，然后这样子师傅就会知道这里是有管子的。根据就是我们实际操作的时候，发现其实你做打底会在那个地方打得不平。木地板不管是龟裂或翘曲，95%都是因为原本的地板不平。那我们现在客厅地板的高度是19.1，室内的地板大概是21.2，这个落差就是2.1公分。好，那我们当初的设定就是落差2.1公分，所以打底打的也有准，瓷砖贴的也有准。等一下我们木地板钉起来，加起来厚度大概是2.1公分，所以到时候我们这边就是一个全平面的衔接。我们现在开始铺木地板，不管平铺或直铺，我们通常都会先在地上铺一层防潮布，或者是泡棉，或者是静音垫。静音垫就是所谓的隔音棉的意思。每个工地的需求不一样，造价也不一样。那像这边，因为它本身是1楼。地上也有做过防水的，再铺个防尘布，再加上我们这个是有计算高度的，所以这个高度是刚刚好。这边就是铺最一般的防潮布就可以了，然后这个就是防潮布。像我们地上都有做了一些记号，那师傅看过之后就会知道说，我们这边就是可以打最旁边的钉子。他们就是会先把板子裁好铺好之后，然后就直接把夹板跟地板钉在一起。像这边有管路。那师傅怕打到，所以他们就会用万用胶下去粘，这样就是避免去打到管子。这样这个就是师傅在做记号，因为那边有管子，他会在把板子铺上去之前，把记号延伸到板子上面。等一下他在钉面板的时候，现在有做记号的地方。不会打钉子，它会闪过这些地方。像这样只有一个角的时候，过去的做法通常会把它拆掉。因为会省下那一块料。那刚刚我们有看到师傅等于是浪费掉一块料，其实这样是对的，因为你如果只有补这一块的话，这边很容易有声音。我们是比较赞成师傅这种做法，就是切大块掉，留一小块整个在一起。那我们就等一下钉子打一打，这边就比较不容易出现声音。刚刚也有看到，就是其实我们在裁板的时候，这块板子是靠这边的。到最后，我们是把这一块大块板子推向旁边去，补中间这一块，这个都是避免后续发生声音。好，我们现在4分底板已经好了，那我们做一下初步的清洁，准备要铺面板。好，那我们刚刚一直讲平铺，相信很多朋友不了解什么叫平铺。其实我们木地板大概比较常用的3种工法。一种叫直铺，直铺就是防潮措施之后直接铺在地上，这种称为直铺。那直铺通常不会打钉子，所以有时候踩起来你会觉得有点浮浮的感觉。我们刚讲过直铺了，那另外一种就是平铺。何谓平铺？平铺就是先铺一层底板，再钉木地板，这种称为平铺。底板通常都是4分。
那当然每个状况不一样，好说有的可能说它的落差刚刚好，可以用5分或用6分，那时候就会选择哪一种做法。但就等于是瓷砖的起砖的意思一样。好，第一块整砖的，他打算从这里，我们木地板通常都是横向进去，当然也有人字贴法啦、斜纹贴法，这个单纯都是看客人喜欢。但人字形跟斜纹的造价会比较高，因为第一水料，第二工钱也比较高。我们中间这个缝，到时候打算就是用美容胶下去粘合，让这边是完全没有缝的。那因为这边是钉阶梯型的，木地板起砖的都好了。好，那等一下就是接缝处都会上白胶，然后靠过去钉一钉，接缝处上白胶，靠过去钉一钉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平铺木地板施工，后续我们会再为大家介绍，就是底部铺隔音棉、泡棉的木地板施工，还有架高木地板施工的一些解说过程。喜欢我的朋友，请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是安心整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